来，小朋友，老师今天想带你做的这个工作叫做声调小火车，好，很好玩哦。然后你自己看到呢，这边有一个声调的符号板子，上面是不是有声调？这是平平声，这是向上声音，这是拐弯的声音，这是向下的声音，这些我们都学过的。好，这里面有很多字母的嵌板。好，那你看哦，这个字母的嵌板上面有一个小小的小窗户，我的手可以扣住它，然后我们可以在这个板子上滑动，就像开这个。来做一次哈。好，终于就拿出来了。那我们可以做有很多字母的，比方说这个，来来试试看，好，好。这个好，来了，可以把它放在这里一起。这个是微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来，微，好，来，你这样子就完成了，对吗？